非有消息，5月26日，空客宣布越捷航空订购20架空客 A330-900 客机，这是越捷航空在去年范某罗航展订单上的增购。2次合并，它总共订购了40架大型宽体客机，引发了全球航空媒体的一致关注。有些网站甚至将消息列为头条。越捷航空堪称全球发展速度第2快的航空公司，仅次于印度的电缆航空。它成立于2007年，现在已经拥有98架飞机。越南对于它来说已经太小，越捷航空几年前开设了泰国分公司，前不久还收购了哈萨克航空。越捷航空最大的贡献是正在帮助越南实现经济腾飞。越南陆地交通不方便，越捷航空通过高超的成本控制能力，长期为民众提供约合人民币200到300元的机票。在他支持下的越南河内到胡志明客流上升至全球第4位，超过了很多传统繁忙航线。空客 A330-900 是空客公司在 A330-300 上的升级，更换了新型发动机之后，据称省油 15%。 网传这种飞机特别的便宜，价格只有 A350-900 的1/2，甚至是1/3。A330-900 最多可以布置460个座位，特别适合廉价航空公司。越捷航空是民营廉价航司，但它于2022年放弃了单一机型，开始引进 A330-300 宽体客机。越捷航空现在有7架 A330-300， 与亚洲航空一样，布置了12加365个座位。越捷航空使用 A330-300 直飞孟买、阿拉木图、悉尼和墨尔本等航线，由于票价便宜，据说客流很好。越捷航空本次引起全球关注，主要是它订购的数量太大，40架的宽体机，即便是对于许多大型航空公司来说也是不容易的。比如说咱们前不久聊过的深圳航空，拥有200多架飞机，但其中只有6架宽体机。更可怕的是，越捷航空现在手上的订单非常多，已经接近现役规模的3倍。它此前订购了很多的 A320neo 系列客机，目前还有97架没有交付。它的200架737 MAX 订单一度传闻废弃，但是疫情后决定重新执行。全部算下来的话，越捷航空现在拥有多达336架的库存订单。如果一切顺利，10年内它挤入全球前20强不是问题。越南现在经济发展势头也良好，越捷航空有望将越南打造成新的世界十字路口。有评论说，它的 A330-900 到位后将开通欧洲航线，胡志明将成为欧洲与澳洲之间新的中转枢纽。但是发展太快也带来一些问题，不断引入新机型可能带来成本上升。全球的廉价航空多使用单一机型，但是越捷航空不久后将拥有 A320ceo、A330-300、A330-900、波音737 MAX 和 -8 等多种机型。他还试做了2架 ARJ21700， 据说在做评估运营。另一个担心是越捷老大阮氏芳草现在与政治人物的关系越来越密切。越捷200架的737 MAX 订单是美国总统访越时签署的，本次20架的 A330-900 则被认为是给马克龙面子。如果脱离实际需求一味求大的话，越捷航空可能会惹上麻烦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